莫言小姐，你对高候选人真正是情深意重呢。迄有记者遇到伊暗吼，你比高太太搁较激动呢，甚至吼比高太太搁较着急找着证据。无你是啥物意思？你即摆是咧讲我甲高候选人有啥物暧昧哦？而且你这么重要的记者会，啥物高太太拢无出现？敢讲事实的真相，毋是参像恁讲的安尼，所以高太太才会选择神隐啊。拍摄。我恁等真久啊。我咧上今日记者会，是要予大家一个警告。阮家最近吼，为了这个乌龙绯闻，影响真大，我的心情嘛真唔好。毕竟是目睭看到家己上爱的人，甲别个查甫人倒伫眠床顶的时阵，伊种痛无人知，无人经历过。伊是无法度体会，我这个后生，在我心目中，一直是超过100分的好后生。就亲像昨晚，伊为着要让大家看到伊上好的一面，要让各位记者摄到伊意气风发的相片。伊昨特别哦，走出去慢跑哦，啊，就是要让大家看到伊状况上好的时阵。要不过，一走啊走，都走去别人的眠床顶去。我的后生，真爱阮新妇，真爱我的早孙，伊真爱这个家庭，因的感情绝对无问题。妈，你莫搁替冠廷讲话啊啦，我拢已经知影，我的先生高冠廷对婚姻不忠。我本来打算要吞顿，搁天真就是讲我会发度来挽回我这个家庭，也毋过我的吞顿。算换来伊到外口的小三，愈来愈放荡的行为。我唔对，阮的对手确实用美玲计这种傲步来设计我。要唔过要叫我伫这个记者会替这个会偷食的查甫人背书，我做袂到。因为咱的选民无需要一个会讲白菜。因为无端正，候选人替伊发声。高冠廷，伊无资格做议员。刘安，刘安，小红，你即摆是伫咧讲啥？现场受媒体滴个呢？外遇的对象就是黄秋雨，原来嘛，真正才有知影。黄秋雨，你敢搁会记是啥？将你未前一段婚姻解救出来。你敢搁会记你咧凄惨落去的时阵，是谁在你背后支持你？你敢搁会记你予别人欺负的时阵，是谁跳出来替你站声的？我为着要予你恢复自信，我带你去买好衫，予你穿。你无所在通住的时阵，我无
无过厝内底的人反对，硬甲你带去阮家住。结果呢？你食我的，穿我的，住我的，最后连我哪里都抢走。你哪会这么苦？你有话袂当后袂讲啊？你敢有啥物证据？昨你甲阮翁倒伫你的眠床顶的时阵，我就伫个门口。王秋怡，我对你这么好呢，你竟然是安尼回报我的？你最好是莫落去跟他动手，那么我嘛会对你无客气。多就好，你若不是查某人，我真正给打了。高官弟，你是在国科学的你，我给你报信。我你，只要葛太太在你家，你去跟我解释嘞。不可能啊！金星龙下面拢有，我就有官弟，我不可能离开伊。高候选人，你领域之界敢有法度逆转胜了？这个问题，我来替你回答。老公，我本来想要替你留一点仔尊严，想要继续保护你，原本属于我一个可爱的家庭。也毋过，昨我看到你甲秋雨冷掉的时阵，我才了解讲。去用宽背迄种痛苦，毋是凊彩就用放完的。所以我无想要甲你阁继续做假面夫妻。所以，各位选民，请你用你的选票来制裁这个对婚姻不忠、搁想要出来骗选票的恶势候选人。